哦，所以这边的方向，它是不是在标什么？那 Let's go. 这边就是第一 I 章 wake up to a 2 little 场 bit of 景 drool on my 啊。 pillow, feel like it's gonna be a bad day. 这个 Yeah, 庙 I'm 我们 tired 的 of 行 shit, 程没有 and the 上 coffee 去， ain't 导游 hit 叫我 yet. 们不要 Damn, 上 ain't 去， that 我们 great. I don't wanna go to work, cause my boss 这 is a 边就 jerk 是 and 我 I'm 们刚 not 上 even 长 that 长 paid. 岛。 I need a change in my life, cause I 一直 don't 挤 feel 过 like 来 nothing, there's 挤过来 nothing that 排 makes 队 me。happy. Hold my beer for a minute, I'm about to quit my job, cash 我 in 们 for 很 a 幸运， ticket. 一到岸马上下大雨。这个长安码头这边在积水了， And this is just the beginning. I need a big change, help me feel like living. I need a big swing, home runs I'm hitting, and I'll never look back. Moving on till I 哦， get 这 it 个 all. 餐厅的壁画，这是我们刚刚去的鹿人湾。来拍一下我们这个 Intercontinental 洲际饭店河内分店，这边有 view， 有湖景，那个西湖，菜色，沙拉，还有主厨，炸鸡，面包。India Station， 印度菜。这是什么？哦，小笼包。这是什么包？啊？面包。法国面包。给我菜，水果，各种水果，凤梨啊，哦，还有草莓、果冻、melon， 哦，还有这个红毛丹、香蕉、面包、可颂。这是河粉，这牛肉汤啊，煎蛋、bacon， 豆子、香肠。这个河内的洲际饭店呢，这边后面是我们用早餐的地方，连住2天。它的洲际饭店像那种，算是那种像度假型的饭店，就大概1、2、3、4层楼那种。然后我们昨天有到对面这个湖叫西湖啊，我们昨天有到对面的那个镇国寺参观，就在对面而已，就河内市中心。然后现在早上7点12分。很多人出来运动。那我们的房间没有靠这个，没有面西湖，所以出来拍一下。等下8点集合。今天8月24号了。今天要去鹿龙湾，他说开车2个半小时开下去，然后坐船，光坐船人力的那种舢板船，要坐大概2个小时，不能下船，就在船上，有船夫让你摇船，这边是西湖的 Intercontinental 那个洲际饭店，河内西湖店洲际饭店，就这样。现在在吃早餐。哦，今天8月24，他们的国庆预演，有直升机飞跃，刚好遇到他们的80周年国庆，家家户户都悬挂国旗。直升机来了哦，直升机编队，直升机编队又过来了哦。80周年国庆啊，越南刚好遇到越南80周年国庆。那是我们饭店的大楼，有一个回转式的车道。
前门啊，8月24号，刚好今天是他们那个国庆，是彩排还是今天就是国庆？不知道。洲际饭店 ，Intercontinental， 度假型的饭店，不是那种高楼型的，在西湖的旁边。没有啊，你装小红豆干嘛？张灯结彩，但是现在这个码头的话，固定家家户户挂国旗2个多小时，没有塞船，就是人不多，整整的2个小时就回来了。但是如果人多的话，一定会照过，而且中途都没有下船。可是听到是有点吓到，因为他怕就是想上厕所，所以他真的是很容易上厕所。反正我们去那边，我们不坐船，都坐在码头，也是能看到景色嘛。但是人家也会考虑到，哦，这一次的话来到越南，上一次的话没有住那个洲际饭店，那刚好这一次的话又排到这个洲际饭店，像个度假村一样，而且他就想留下来了。我们看情况，昨天很多人问阿王，那到底我们去那边几点回到？然后我们下午几点能集合呢？阿王就讲了，阿王这个问题，阿王从来不会回答，因为交通的话我们哪知道？就是早上没塞车，那下午的话搞不好塞车的话怎么办？对不对？很难受。就像我们去国外一样，各位看嘛，去那个长线。那个阿黄没带过，但是阿黄的同事还有张大哥他去过。那去过的话，那一天的话只能看一个点，有时候呢，为了看那个点的话，看了多久时间？5、6个小时。那个小地方的话，看了多久时间？大概20、30分钟就搞定了，就回去了。那有一些地方真的是很遥远，那就像那个中国也是啊。如果中国的话走那个新疆的话，那个路程都很遥远。所以越南这边不算什么，其实我们越南这边也是很习惯，就是走几百公里，因为越南是狭长型的国土，那我们很习惯。那所以呢，就像我们坐这种小船，其实也是要看团的性质是怎么样。如果年纪大的，真的是人家很多人会考虑，还有小朋友。如果真的是带小朋友来到这里的话，真的是辛苦。中途会有一个休息站。中途一定会有一个休息站，没有的话，我们当然也是忍不住了，也忍不住。然后离开休息站后，我们看情况。最头痛的话就是司机了，这是越南的国防部，一整排，从头到尾，这是越南国防部，就是军队。越南的警察的那个服装分了好几种。我们昨天在广场看到，我们下车的地方有人过来，叫我们车不能停在那边。那个是阿兵哥。它绿色的。它是有2种绿，一个是浅绿，一个是深绿。深绿的话，它是军队，就军人单位。然后浅绿的话是公安，我们叫公安，像跟中国大陆一样。简单来说，台湾都叫警察了。对。但是我还有一些在那个十字路口，或者是在很多道路有看到穿那个土黄色。哦，你看，哦，我的天！啊，看前面不是广场吗？我们现在往前面就是广场，人民广场。你看人山人海。这个是要什么？就是博物馆了。标志那个军队博物馆了，军师博物馆了。军事博物馆的。来，你们这个没有戴安全帽会不会抓？会啊，会啊，强制要戴啊。被抓的话，如果你身上有带那个驾照跟那个遮罩的话，你直接罚款，你直接离开。罚款的话，现在是600台币。但是如果你身上什么都没带，你没办法证明，就是这台摩托车是你是主人。那税罚的很重，大概3000台币。你可以教家人把那个没有不能拍照，一定要亲手送过来，
让他看到驾照跟那个证照，你才能看。哦，越南这个很严重，这个管得很严谨。越南如果开车闯红绿灯，飞机啊，喷射机，飞机啊，哦，那个花不少钱呢。预计的话，那个他们的那个费用计划的话，他花了好几百亿嘞。因为人来到这边的话，还有安排给他们便当盒呢、座位呢、水呢等等呢，就是进广场这边呢。哦，有限制吧？有啊，有邀请的一些贵宾才可以吧？没有，就是一般老百姓如果到广场里面，就是看演习。看这个活动，他们会提供吃的喝的，然后提供很多就是小那个使用品，就是给这边，所以反正进来那旗台，和那个旗台这个古迹，这个古迹，旗台的后面叫升龙皇城，它是一个皇城，属于那个皇帝的年代，河内这边的那个历史达到几年？1000多年。河内的文化历史达到1000多年的时间，1000多，从1010年开始，到2010年就1000年了。那到现在的话是1000多年。所以呢，我们最早期首都不是在河内，最早是在哪？在中部。遵化古渡哦，好好，四台，遵化古渡，遵化古渡，后来从遵化古渡移到哪里？宁平省，然后从宁平省又移到河内这边，叫升龙首都，叫升龙首都，啊，是这样。原本的首都不是在这边，是在遵化，就是中部那边。所以呢，如果看那种皇城的话，那个遵化古渡就是空间最大，有就是有京城，还有皇城、京城，最后的话是紫禁城，跟中国一样，跟中国是一样。我们今天在鹿龙湾坐船，阿王昨天已经提过，一条船最多只能坐4位。那我们今天的话，来。你跟爸爸有坐吗？爸爸，阿公，你也接船不？5个人没有办法坐，他不让我们坐，连小朋友也不行。对，因为就是规定，而且我们坐这个船，它虽然它是淡水，它是一条湖水。水的深度没有到很深，就是回程的时候快要下船。下船再给吧，下船再给吧。下船之前，就是我们回到码头的时候，回程的时候，各位看到阿黄了？对。各位看到阿黄了，各位可以慢慢把救生衣脱掉了，然后直接把小费给人家了。就这样子了，一个人2万块，一个人2万块。阿王觉得人家也是辛苦，做5个了，可以做到5个，都给20万，刚开始人家你不晓得，那个就是分享，就是我们也是跟当地人分享，不要看到人家能收到那个船票，以为人家能收那个船票没有，只能靠一点小费。那所以呢，我们上下船，各位不要同时。假如说一艘船3个人，或者是4个人，就连着啊。那我们上船的时候是从船尾登船，不是从船头。但是我们回程的时候，我们的船头靠岸，让各位下船。那所以上船跟下船是不一样。上船是船尾上船，下船是从船头下船，是这样子啊。对，我们坐下来不要紧张，走船的中间，坐下来之后记得左右手不要扶船的2边。如果觉得有点晃来晃去，那
那我们去府里面。阿王当然来到这一种环境之前，我们也是做过的，那我们都知道情况，反正的话，我们一直待在船上，动作。Quay sao mới gặp lần đầu mà đôi mình quay anh ơi anh à anh bắt bùa gì mà lại làm em yêu vậy baby em nói từ đầu baby can you say mai để coi ngày sau cái ngày nào thì nhà mình đóng con vậy nếu như một câu nói có thể khiến anh vui sẽ suốt ngày luôn nói không ngừng để anh cười nếu em làm như thế trong em có hâm không điên lắm nhưng ngày vô nhà thương em ngày vô nhà anh để thương giây phút em gặp anh là em biết em si tình tình tang giây phút em gặp anh là em biết em si tình tình 把那个山挖出来，打出来，有没有看到？工厂挖空，那个教堂， anh tính sao rồi để anh tính sao 对，anh tính sao rồi để anh tính sao 现在 anh tính sao rồi để anh tính sao đâu thì tới em cũng chẳng biết tới đâu nếu yêu là khó không yêu cũng khó em cũng chẳng biết thế nào hôm nay tay tôi tím xuyên qua trời đêm những tình cực hiếm xuyên ngay vào tim ai chết em rồi ai chết thật thôi nếu như một câu nói có thể khiến anh vui nói thêm một câu nữa có khi khiến anh buồn nếu em làm như thế trong em có hâm không điên lắm như ngày vô nhà thương em ngày vô nhà anh để thương giây phút em gặp anh là em biết em si tình tình tang giây phút em gặp anh là em biết em si tình tình toan tình tan tình 现在来了，现在来休息站了，河内往那个鹿龙湾的休息站，这个卖法国面包，厕所，然后这也算是购物站，有卖很多纪念品，哦，有吃的也有用的，先去上厕所啊，这有越南的纪念品。那这个多少钱？T 恤多少钱？黑拿出哇花衬衫。刺绣。哦，这一栋整栋都是纪念品，旅行团必到必逛，一些越南特色。纪念品。现在买什么？多少钱？几多钱？美金。昨天导游说多少？他卖了多少钱？85美金啊，这是算美金的哦。啊，这 ，This is 新台币。哦，2500啊。对啊，他说。他这个没有标价，这个多少？390。Is a bean or a ground powder? Oh, this is powder. 这个是人，这个比较就是这个粉状，这个天然的，这是人工饲养的，这个是比较贵。是吗？哦 ，This is 天然2300，不知道，我也不知道行情，2500。他写2300啊。
2000是2600。太贵了吧？不要。巧克力，就是这个啊。越南巧克力。这个很有名啊，全世界排队的。是哦。对啊。那这没写多少钱，但是都没有明码标价。有吗？有吗？ 8块美金的，是收美金哎。这边是收美金，8块美金一个。8块，不便宜耶。什么世界第5名的巧克力？它这个购物站比较贵，感觉。它这个都用美金标价，像这个要468，这个要170啊，300，这都是美金哦，这个价钱比较贵。对啊，收美金。比较贵，美金。啊，像这个2000哦，3000吧哦，纯手工的。这个 Independence Day 80周年，越南独立纪念日，9月2号啊，啊，今天8月24，今天是彩排，9月2号正式那个。国庆日，独立纪念日，就是一些越南的手工艺品，多挂在墙上的啦，或者是摆饰啦，很多，这个时候，我们一起走过去，开始进码头。长安湖，抵达长安码头了，鹿龙湾的长安码，先上厕所。现在前往那个长安码头，鹿龙湾的长安码头。好。80周年，建国80周年纪念，绕一下。独立建国80周年啊！越南鹿龙湾，这边是买票的码头，这个水果50块。长安码头，坐船下来地下一层 ，Boat Station， 经过一个长廊，这边有一些越南的佛像照片。莲花龙，经过一个隧道上去，这样4个人，长安码头啊，4个人，然后那个救生衣就是他会发给你他的责任，但是你可以不用穿了这样。鹿龙湾，小台的哦。等一下我们要坐这种船哦。长安码头，准备上船，2个小时啊。膀胱不好的请斟酌使用。哦，长安码头，牛，牧童。牛的装饰，长安码头2个小时啊，一艘船4个人，最多4个人。Boat Dock， 啊，那些排队的船夫啊，他们刚刚导游说，好像1个月只能划个6、7趟。所以他们收入很少，蛮可怜。还要登记，这些都是船夫而已。
然后就是每个人给他2万块越南盾，2万块越南盾只有大概台币大概不到30块台币。现在我们排队准备坐搭船，那些穿全绿色的都是那个船夫。好，一个一个来，检票，检票。哎，鹿龙湾，哎，搭小船，对只能坐4位。我们分好了吗？好，小组分好了。OK， 分好了。来，我们一组人，一组的。我们已经分组分好了，一条船要4个人呐，要先分好，一条船4个人，然后我们现在我们导游去帮我们弄办理，然后那个船夫都要排队了。總共冇8件蝦咧。我坐点。哦。走。好，准备。衣服嘞，衣服，那个衣服啊。衣服给我妈穿了，2个小时开始计时，好多哦。这个整个河上都是那个橘色救生衣，然后那个船夫都在那边排队 stand by。导游说1个月只有可能划个6趟而已，可他们就靠这个小费，所以你看他们就把一艘还要排队这样。然后它这边也有伞，如果太阳太大，因为它没有屋顶的，啊，它应该水不会很深啊。后面是长安码头。鹿龙湾有下龙湾，也有鹿龙湾。啊，那个一般旅行团越南北越的话，就有双龙湾的那个行程，下龙湾跟鹿龙湾都在河内的旁边，平衡一下，哎。然后他们全靠手工这样划哦，啊，纯手工这样划，要划2个小时哦，很辛苦啊。然后现在时间是11点了，要1点，大概1点会下船了。现在11点，1点下船啊，对啊。然后它这个是单行道嘛？为什么船都这样走，没有回头的？今天很幸运，也没有太阳，然后也没有下雨，对。然后因为它没有屋顶的，如果晒2个小时，烤人干行程，然后这个它有伞，它有这个伞啊，给人家撑。好漂亮。对啊。这个其实跟那个桂林的游漓江一样啊。我们上次游漓江的风景还没，我们好像那个不是漓江，那个是什么不知道什么。对啊。然后这个他们都有挂一个国旗，这个是越南的国旗，红底黄心1颗星。它2边都有划，前面的两边都在划，你看。现在3艘船开始比赛，我们有点落后了。然后中间那艘1号船有点领先，中间那个2号船，印度队超过我们半个船身了。哎，我们台湾队已经落后了，已经落后快一个船身了。音响还在后面呢。音响那一队已经远远被我们抛在脑后了。这就是鹿龙湾喀斯克地形。刚刚进来的时候，很多那个石灰水泥工厂，一座山已经被挖成一半了。然后这边其实跟广西的桂林，还有那个它这边北越这边去那个得天大瀑布那边很近。广西这边都很多这种喀斯克地貌地形。昨天的下龙湾最有特色，是因为它是海上的，
啊，桂林都是陆上的。对，这是跟桂林很像啊。昨天那个就比较有特色，是海上的。鹿龙，其实鹿龙导游说鹿龙湾是台湾人取的啦，应该叫做宁平，宁就是南宁的宁了，平就是和平的平，宁平省的一个风景区啊。然后那个导游，那个台湾的导游跟我们挥手，然后那个每个划船的后面就有个电风扇、电池，对，通风。然后后面写的是长安码头的，它没有分码头，不同码头。了解一直到。现在开始时，啊，中午时你不用碰，那个船务会帮我们调整。你就现在我们要进山洞，一个那个天然形成的洞穴。要过山洞，一个钟乳石的山洞。cave， 哦，60米啊，这个洞穴有60米啊。现在进来这个钟乳石洞，很短，还在滴水只有短短的60公尺的一个石灰岩洞。现在这边工作人员有些要上船登记，有些是有行程可以上这个岸，有行程是可以上岸的，但是我们没有，我们就直接路过而已。现在大队人马准备进攻那个山洞，碑亭。你要问那个吗？你那么好学干嘛？这有个寺庙啦，高山陵，什么寺？看不清楚。颜色比较鲜艳，这个水很清澈，很多人在那边等，因为有上岸的行程。我们是没有上岸的行程。懂，现在有点太阳出来了。听到很强的声音在后面。现在太阳有出来了，比较照得比较清楚一点。对，现在要过另外一个洞，现在准备过第2个山洞。然后这边还有是燕窝还有虎头蜂窝，这边有好3个，这边有虎头蜂窝。哦，这个比较长，250米哦。刚刚60米，这250米。不是，对啦，就 cave 就是250米。对啊，花岗岩的那个。这个洞穴照理说会很凉，怎么不会很凉哦？因为这边蛮长的啊，为什么不会凉？没有啊，照理说不是，照理说温度会比较凉哦，现在有比较凉了啦，250公尺。我们的另外一个团员在一艘船，因为这艘船只能坐4个人，所以我们有5个人来，所以要另外一个人要分配到一艘船上。马祖也有啊，马祖没有，也是说那个也很大，但是很短，天然的嘛，有很短。马祖的好像就这样子，石灰岩。然后这边有计数器。哦，出来了。金门人工，可是马祖是自然天然的。哦，旁边还有荷花嘞。啊，那个船都沿着这个河边这样走。然后这个拍写真的，进到那个里面去再划出来，都沿着岸边这样。哇，这边一堆人。
很漂亮哎，这个你拍我拍得起来吗？拍我们，你拍得起来吗？沿着，可能比较深吧。有讲过，你说会横切就会很危险。啊，讲这个，啊这是。它都有这个。这鹿龙湾每个船都会停在这个凉亭这边照，而这边就是一个封闭式的，几乎是封闭式的。刚刚从那个洞出来，这是一个封闭式的湖啊，有点像上次我们去下龙湾有一个湖，进来之后就是一个封闭式的一个湖。它是一个塔，不知道什么作用哎，你要拍好，只是一个凉亭啊。就是一个凉亭，没有啊，它是不是它那个很像中国式？哇，你看是像雕龙画栋，很像那个中国的建筑啊。木头做的，但是这是钟楼哎，这是一个钟哦。钟，所以这边的方向它是不是在标志？我看木城钟，这边是东边哦。没有了，你说木谷城钟哦。对，这边就是钟，它才会放钟啊。然后这很多海草，那你是不是就可以拍我？对，现在就可以拍了。那你的相机？这样。这个船都很窄，那个洞穴很窄很低，都要低着头过。里面有钟乳石洞，很低，都要低着头，然后会滴水。这个比较长，320公尺，但是现在有看到光明钟乳石洞。对，就这样低着头这样往前。其实不用担心尿尿，如果真的你想要尿的话，就给他一点小费就可以，他就把你靠岸，随时丢不丢？丢。哎呀，这边就是春伞吗 ？Money talk 啦。这个海草很清晰，水很清晰。很多。对啊，我来拍，我来塞进去拍。哦，那个很恐怖，那个竹筏，泰国那个竹筏。然后也是这样啊，然后刚刚导游说，他们这个船本来1500多艘，后来变成3000多艘，还是不够，远远不够，因为他还在开发。他问的时候，我想说1天2小时嘛，一天可以撑个3次。1天3次就6小时了，然后1个月30天就那个啦，3得9，一个我本来想说90趟，他可以做90趟，1天3趟嘛，6小时这样。你再来拍一下这个海草。前面这座岩石，大家看像什么？有没有像一个星星啊？没有。有没有像一个法国面包被切一小块了？星星。这边就是《金刚2》的场景啦。这边有没有像这个人民币20元的这个景点呢？没有，它好几个码头啊。对啦，那时候不是问了，我说他是说一定要去长安，是说景比较。然后我们要绕这边绕进去，再绕出来。这边场景一个大岩壁，一个面墙壁一样。喀斯克地貌。哇，也是莲花嘛的，很漂亮哎。这个你看右边那个开花夏河，有没有？夏河、竹林。是去秋风。我帮安祥照一下。他讲按把吗？长江三峡的水所坝。以我以为水坝做起来就没有了，还有长江三峡还有。但是水位足悬起来，阴足多条啊。哦，
哦，所以还有呢，我以为已经没有了，因为水坝那边旁边有人在，就没有那个长江三峡可以走。其实这个真的要尿尿，就要叫他停一下上去，给他小费10块钱，很爽，对不对？所以不用怕，这是一个小费的社会，好不好？什么事情都 OK 的，已经过半了，哎，对不对？过半了，现在慢慢回头，有些景点上岸了，我们都不上岸的。刚刚导游特别强调，没有看到我不要下船啊，讲得很清楚，你不要没事下船，下船的话他就要收费呀，然后这边很多穿这个奥带，这不是奥带，那叫洋装，所以刚刚那里的景比较有那个轻舟已过万重山那种山。柳暗花明又一村。对，还有层层。转个弯又是另外一个景。对。柳暗花明又一村。对，刚刚我觉得那个这样坐船，然后一个山一个山这样，就是有那个意境啊。可是你说那个是在长江三峡。我觉得刚刚那里就有像那个。这些船，这些没有客人，他们在吃中饭。我就记得。这边有个景点。很多那个行程有行程的可以下船去那个参观。过桥喽，这也是一个景点，但是我们都不停啊，因为那个导游说没有看到他不要下船，不是。然后还有一个点就是，导游刚刚说手不用这样放这样，因为他船会这样靠，所以很容易会撞到。所以手不要这样，要放这个铁杆以内，这样。这样看起来。然后这个大岩壁，我们就刚刚绕一圈的，绕出去，这是个大岩壁，也有点起风了，这样不会那么热。哇，这个很清哎，那个水。对啊，水也有鱼啊。你有看到鱼哦？有啊。鱼是黑黑的那种哈。现在太阳出来，然后水草好清楚哦。水很清，快出去了，现在已经12点16，回头。因为现在尿急了，赶快滑，赶快抵达岸边。可以啊，现在有阳光，拍起来比较好看。现在我们过山洞，原路返回长安码头。就是刚的原路哦。对啊。你有记得？320公尺那个。确定？哦，那个才是我们出来，一个出一个进，那是单向的啦，单行道啊。那就有说，他的意思就是说的，我以为是 A 跟 B 点不同。要不然那洞太小了，没办法双向。刚刚我们进洞的时候就没有反向的船。所以我们是原来的长安回来。这回程的第一个山洞，150公尺。灯笼比较特别。越南很多这种灯，我觉得很好看。然后一些草装饰。准备出来。它这个就没有那种像观光点给帮人家拍照，然后到终点再拿照片。哎，人家没有那么商业化。那个是那个
旅拍的啦。游客啦，游客来故意穿那个。我们已经绕出来，刚刚这个凉亭这边的。那我们刚去的比较远的地方有。然后这边金刚2的场景。哪一个地方？啊，这个庙我们的行程没有上去，导游叫我们不要上去了，就再看看就好了。你看，他说快要下雨了，赶快上船。我觉得应该是我们要上也可以，那就是听我们的景点啊，只是导游很多时间。啊，这些都在等人家这个景点下船再上船呢。那全部都同一个店家，都是长安码头的。我们这全部都是，然后就没有别的啦。啊，没有可能，其他段、其他水段、其他的那个河段，别家，对啊。哎呀，垄断啦，越有钱就越有钱了。12点半，后面有那个冰宫啊，然后山头上也有那个茅草屋。这个如果在中国，就上面在盖塔，然后很多摩崖石刻了。12点半已经要那个午后雷阵雨了，我们要赶快赶回去了。然后我们的膀胱也熬过来了，没问题，剩半小时快到了，顶多30分钟。干嘛？人家停在那边给我们冰拱了，你在那边茅草屋。你表演滑，为我们尽一份心力，因为我们这艘船尽一份心力。你来滑，等下腰闪到更滑不来。茅草屋，有几个茅草屋，里面不知道是什么东西。快到了啦。坐车坐5个小时，划1个小时、2个小时这样。现在我们每一艘船是在这个抢排位赛，现在越南队领先半个船身，然后右边那个广东队落后半个船身，对。现在越南队已经，然后越南队的滑手是个阿嬷级的，70、80岁了哦，体力还很好。然后现在正在过弯当中，现在转弯，内圈的比较占优势，哎。然后这个选手他的制服不一样，他不是那个他是老鸟。快到了。接近终点了，选手们在做全力的冲刺。我们很幸运，今天没有出太阳。哦，到了啊，那边就是啊，长安码头。也就2个钟头。到了，已经在打雷了，已经在打了。幸好我们是那个先滑再吃饭。我们已经到了，我们已经到长安码头了。那边就是我们刚刚上船的长安码头。导游在那边等我们，然后这个陆地，这个游览车都在这边排队。现在大集结，哇，飘雨了，快要下雨了，已经在下雨了，你没有看？啊，刚好要到了，真好，我们都很幸运啊。感谢天主哇！对，来了，下雨了，哦，不用，你伞拿起来，你的伞拿起来，你的伞。你不是你的啦，因为我们要下船，拿起来要下雨啦。你的伞，下雨，果然下雨。加油了，加油，叫你啦，加油，赶快。是吗？秀儿，你不用撑他们的伞，撑你的伞了。等一下下船你还要还人家，你先撑我们的伞啊。就放这里就好了，不用还人家。我知道了，我说还要收，还要干嘛了？人家到了啊，现在就到了。哦，长安码头。很多都在排队，他是现在一直挤过来排队，一直挤过来这样。这个船是在排队的。水还很多吗？没有了，半瓶了。那会沉下去，如果空了它就浮上去。然后那些船夫就是他的船放那边，然后他坐回来吃饭，这样。对啊。他趴车趴在那边，
啊，这边的是在排队的，排队，一家一直靠过来。下雨了。哦，现在一阵混乱，又下大雨，午后雷阵雨，然后大家还要先给小费，又下雨。哦，我们很幸运，一到岸马上下大雨。哦。下大雨。借一下好不好？好。那个秀儿，那伞借他在借。刚回来长安码头就下大雨哦，太幸运。长安码头。阿甘的洞里面，山洞里面的灯，应该有在卖。集中好，要集中，好，好，在这边，好，哦，现在大家都在这个大厅，要不要那个这边躲雨。哦，午后雷阵雨，很幸运上岸才大雷雨，大雷雨。哦，积水。长安，好。往那边走。这个长安码头这边在积水了。哦，我们真是太幸运了。弄làm loạn đây sao trời？ 然后都是这种他们。现在雨又停了，我现在去吃完饭回河内。现在来这个庭园餐厅吃饭了，鹿龙湾这边，这个观光客的吧？给观光客专用的一个庭园餐厅，方桌。你喝不完啊？你也是都喝不完。你知道我现在不要。这是羊肉。羊。各位可以用这个米纸啦，包羊肉来吃啦，像这个一样。哦，米纸包羊肉了。对，还好有讲，不然我们就包糯米纸。对了，我的意思说，对，炸是不会炸，但是这个这样直接吃的话，用砂锅，因为春卷皮有两种，一种的话不是包那个原菜来吃的，对，一种的话要炸锅的这个。厚度不一样。炸过，这个不用炸的。这个不用炸，哎，还有一种是白一点，就是比较厚一点。啊，对，那个厚的。而且你包。对。包。好，你要我包给你看一下，要拍啊。它那个香菜啊。这个。农家菜。这样包吗？这个也要包吗？也可以啊。九层塔真的，你看，这不是九层塔吗？啊，你是。糯米皮，很好吃。好吃吗？有香料味道。来，这是中粉。这个放起来，这个放在那个空心菜，放在上面，把这个摆一下看。对，再上齐了。哦，这个餐厅的壁画，就是我们刚刚去的鹿龙湾，然后沿着河有这个舞龙舞狮、迎神、鹿龙湾、临平省，越南临平省。哦，这个庭园餐厅很大，后面还有很多空位，很多房间，这是他们厕所。厕所要拍啊？没有，那后面的庭园餐厅很大跟那个印尼的一样。
平原餐厅，有这个菠萝蜜，然后这个芭蕉树。现在开车回河内了，这边是宁平城鹿龙湾这边。